各位观众，大家好。那现在跟大家介绍以药瘾为例子来跟他谈谈如何抗拒物质的诱惑。但是这样的一个物质的欲望，其实它不是一般的物质，它是一个容易成瘾的物质，甚至有些是毒品。好，所以我们现在来跟大家简单介绍一下如何抗拒。那第一点，尤其对青少年来讲，千万不要开始。不管是好奇心或同侪压力，可能我们在学校单位就要教育他们，不要因为这样就开始使用。因为烟跟酒这是一个入门的物质滥用。那接下来在学校里面，可能慢慢，它升级去使用大麻或 K 他命，或甚至于是新兴毒品等等，啊，那甚至于为了使用这些毒品而买毒，甚至是贩毒啊，我想这是我们最不希望看到的。所以其实，在学生时代，不要进入这样的一个入门毒品，只要有一入门之后，其实就比较难戒。好，这是第一个建议。好，第二个。也希望家长们了解，现在毒品已经不是像大家想象当中那样，有很多它的化身为这样的奇奇怪怪，看起来没有什么特别的，可以变成咖啡包，可以变成邮票，甚至变成糖果之类的果冻等等来贩卖给青少年。那其实这青少年看到这样的外观，也很容易松懈心防，也认为说啊，没有，这只是一个糖果，哎，吃起来比较不一样而已，哈。其实这是一个很大的问题，所以也提醒各位家长能够注意啊。那再来，我们反过来想，用病因来看，这成瘾是一个脑部的慢性疾病。如果经常使用这些毒品，那去伤害到脑部，所以它会出现因为吸毒之后的一些症状，包含戒断症状，包含这个耐受性增加，甚至于会出现一些精神症状。那这些影响到脑部之后，生理、心理、社会如何去影响到他？希望反过来想，那我们可不可以把这样的一个不好的诱惑，能够因为我们的支持，把它往好的方向去吸引呢？好，我们接下来看看，以有焦虑跟忧郁情绪这样的孩子为例子，他们常常在跟不熟悉的人互动当中，会显得焦虑不安，甚至在真实人际关系中会受挫。那也因为这样不知道怎么去处理冲突，所以在这样的一个社群里面，希望找到一个安全感。所以这样，不管是在网络的虚拟世界里面，可能网友就吸引他说啊，这个是好东西，给你用一下；或者是有些真实的朋友里面，那也因为借由这样的一个互动，那吸引他、诱惑他去使用这些毒品，那一不小心就很容易让他继续使用下去啊。因为对这样的小朋友来讲，他可能出现是一个负向认知，认为自己不够好，认为未来不够好，认为世界不够好，所以他会用毒品让自己觉得嗨，让自己觉得舒服一点啊。那甚至有些时候，他有一些忧郁的现象，甚至不愿意上学或自伤、攻击、破坏行为等等。那这个部分，如果我们没有去注意到他的焦虑或忧郁的部分，给予尽早的协助的话，他很容易用毒品来让自己觉得舒服，甚至让觉得自己很厉害啊。所以现在目前常看到有些吸毒的时候，他们会觉得自己很强，让自己自嗨，帮他自己从焦虑、忧郁，甚至容易生气这样当中去脱离出来。好，所以这部分是很容易被忽略的一个部分。所以当发现自己青少年小朋友有这样的情形的话，希望能够尽早寻求医疗的协助。好，那接下来谈到对物质这个欲望如何做抗拒呢？他常会说戒不掉，其实可以。虽然是一个脑部疾病，但是我们在药物上面也好，都有很多可以协助的地方。但是在心理治疗的部分，其实它有很多会反复复发的状况，因为他很容易觉得焦虑不安，甚至于工作受到挫折又去使用毒品啊。所以这是跟我们专业团队要共同来长期抗战，那练习如何做预防的部分，同时对于这些损友啊，这些毒友能够远离，然后同时他们在邀约使用的时候也能够说不，其实这是最难的一个部分。那对我们家人来讲，希望对他多鼓励，少批评。那甚至于有很多毒友他们戒治成功，其实也信仰的力量，不管任何宗教，这个信仰力量对他也是帮助很大。好，所以如何抗拒呢？应该是说结合这么多支持的力量来帮他一起戒毒。好，抗拒对这样的一个毒品的一个欲望。好，简单跟大家说明，谢谢。